你们了解那个发生数跟发生率是有很大的差别，对不对？我们通常不看发生数，那个量仅供参考，我们看的是什么？发生率。像现在那个，像例如说那个花莲市的结婚数跟台北市的结婚数。没有比较的意义，对不对？这个人口基准是不一样的，可以吗？可是如果说每十万人，每十万人结婚率这件事情，是不是就很值得我们去观看了？可以吗？好，可以。你们太忙了，我要继续喽。好，那接下来画面就用一下。当我们有了登革热的发病数，接下来下一步要算什么？人口数。请问一下，这张资料表有没有人口数？没有，可是另外一张资料表有。所以我们先把这个人口数叫过来，可以吗？这张资料表没有人口数，那怎么样取用人口数放来这边？好，所以我们就要用一个很重要的函数叫 related 来去这张资料表算人口数。可是请问一下，我们的算法是不是说这个地方这个居住乡镇二，我是不是想要算出来说，高雄市三民区有多少人？高雄市三民区有多少人？高雄市三民区有多少人？对吧？对，所以我们要用新增资料行，而不是新增量值，因为我们是要加在这个资料表里面的。我们能不能在这个地方直接算？答案是不行。所以我们滑鼠右键，在这个登革热1998年起这张资料表里面任何一个栏，滑鼠右键点它，然后点选新增资料行。这个资料行呢，就是居住县市二乡镇的人口数，它怎么算？它用 related。用 related，为什么用 related？为什么用 related？而且还加 d，代表是过去式。过去我们是不是曾经有做过关联性？然后接下来选到这个 related，然后接下来它只会，请注意哦，如果我们今天的资料表，请问这张资料表是不是多的，对不对？一对多的那个多。所以它只能参考到一那张资料表，所以这边是不是只有一的那张资料表，而且它的相关栏位，对吧？可以吗？因为这张资料表 related 另外一张资料表嘛。好，所以在这边我们是不是要选什么 related 人口年底统人口数又刮胡。Enter，然后我们去看一下哦，因为我是用新增资料行，所以在这张资料表最右边是不是都有算出来？高雄市三民区是不是343243？我们来对一下好了，高雄市，所以在这边年底人口数，高雄市的什么区？三民区年底人口数343243，可以吗？是不是马上就算出来了？这也说明了一件事情，中介资料的查询不可以查太多，知道吗？中介资料的查询，所以真的最好不要用那个身份证字号来去做查询。可是通常我们要找的对象，没有人是在找什么什么县市。几乎都是在找人，
所以都是拿身份证字号来去比对。那我们不巧，我们又是在大县，台北市是不是人口很多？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那个查询身份证字号比对就会花很多的时间。好，因为那200多万笔资料在那边去做基本的查询。好，所以请问一下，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就先算出来这个，登革热最右边是不是就多了这个人口统计？高雄市三民区这边是不是重复一直出现？因为我们是 raw data 嘛， raw data， 所以这边等一下我们要取用居住县市二乡镇。高雄市人口数，请问是不是用平均值就得到了人口数？对不对？对，平均值知道吗？你现在要取用高雄市三民区，是不是把它全部加起来再除以病例数，那不就是平均吗？对吧？我现在马上要算这个人口数了，请问一下，高雄市三民区这边是不是343243？我有找给你们看，没错，用 related 是不是就可以直接关联起来，产生这个数值？然后，可是这边是不是有很多很多个343243？为什么？因为你不能限制这个行政区就只有一个病例出现，对吧？可能高雄市三民区出现好多好多好多笔，所以这个343243。如果我们用平均值，是不是就可以代表说高雄市三民区就是这个数值的人口数？好，所以请问在这张资料表里面，在这张资料表里面，我们是不是要用平均数？好，所以怎么样去算高雄市，怎么样去算什么宜兰县三星乡有多少人口数？所以滑鼠右键这边新增量值，因为这个宜兰县三星乡，我这里面不是用那个单一的呈现。好，滑鼠右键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叫做新增量值？然后这个新增量值应该取名叫做什么？居住县市二乡镇人口数二，第二个咯，一个是新增资料行 related 关联过来的，一个是我要算在这个地方。好，所以怎么做？是不是居住县是二乡镇，然后人口数二，然后接下来呢，这边我是不是要用 average？ 看得懂吗？这些看似基本的函数，可是有人在这边会想不通。我一刚开始的时候花好久时间来去思考，所以在这个地方我用的是不是刚刚居住县市这个居住县市二乡镇人口数的平均值，右刮弧 Enter， 接下来呢我就勾选它，有看到哦，有看到宜兰县三星乡人口数是21467，等一下说不定算出来哦，这个宜兰县东山乡它的每10万人口发生率哦，它会比它来的低。好，不过我还是要特别请你讲一下，为什么一刚开始，我刚刚是不是分两阶段来去算？我就是为了要算，告诉你这个数值，能不能直接从这边直接就放过来？可以，到时候你就没办法直接取用。好，所以我们必须要第一阶段，我们先用新增资料行，先透过 related， 然后把那个另外一张资料表的年底人口数放进来，
放进来之后呢，我们这个地方，这个宜兰县三金乡这个值，我们必须要用新增量值的方式算出来。亲们现在动手做一下这件事。